纸袋出来先，然后我 OK 放开吧。什么？蓝色的我看到了，蓝色的。哎，这把呢？我们好像没有去注意到它，对吧？我们完全没有提到它。哎，仔细看，等一下。好像没有这样啊？好，那我刚才好像我就讲为什么我刚才没有提到，拿出来看。难道我刚才讲我们没有抽到隐藏版啊？我刚才早上才讲的。不是，是在前面的，应该不是隐藏版的。是吗？这样子他叫我名字，哇，它是封面版哎，封面版也很厉害哦哎。黑夜守护者。Night Watcher 吗？对啊，这边有写啊。可是这边没有哎。它是不是隐藏版？你看一下。那隐藏版人家知道是什么？没有啊，它的那个形状啊一模一样，一不一样？不是啊，它应该不是啊。隐藏版是有一个平头的。我看一下，133、236、339、432，几个隐藏版？他写 Forest Night， 他那边写多少个？等下我拍的时候看起来就是不是哦，他有出现在这边，就是封面版。可是封面版很幸运呢，封面版也是很少看到，虽然它也是1/12的机会。可是它封面版是代表它是所有里面最好看的一个，所以它才做封面版。我们还是不错的，我们没有抽过封面版。因为你那天你讲你抽到的那个想要抽封面版，可是没有抽到